谈到 PPT 这个工具呢，可能就于这个时代来说，我们现在的商业用户呢，已经把它越来越熟悉。最主要的来讲，它在我们进行商务沟通的时候，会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一方面来说，在我们的职场当中，我们会有很多同事要向我们的领导呈交你的工作汇报，包括工作总结。那么对于当今来说 ，PPT 呢，可能正是承载汇报总结当中最重要的一种手段。相对于其他的一些工作的岗位来说，尤其是一些偏向于对外的一些，像市场部、销售部，很多类似的同事呢，也是需要通过 PPT 进行一些商务文案的一些策划，从中呢对外的去进行展示，进行品牌的展示，包括一些产品的展示。那么正是因为这样一些原因 ，PPT 呢应该说已经成为我们当今职场非常重要，甚至来说是非常必要的一个沟通的手段。今天呢，我们跟大家呢去进行分享跟探讨的是关于 PPT 的一个专题。这个专题呢，我相信呢，可能很多朋友呢也应该有所领会。这个工具呢，相对于其他的 Office 工具呢，有一些特殊性，它更加偏向于除了理性层面的东西呢，还会附着一些感性层面的东西。因为呢，我们要追求思维，要追求一些视觉的一些美感。那么为了更好的去培养自己的这方面能力，我之前呢正好和几个搞设计的朋友呢，我们成立了一个工作室。工作室呢主要是帮我们国内的一些企业呢进行 PPT 的方案的策划呀，包括一些相关的一些 PPT 的美化和加工。咱们大家呢在画面上呢所看到的就是我们所覆盖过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设计、一些作品。我想呢，正是因为呢在 PPT 方面，无论是技术层面的研究，还是在于视觉跟思维层面的研究，我相信呢应该能够跟我们的朋友呢进行一个更充分的交流。如何成为职场 PPT 达人？这个话题呢，客观讲呢，似乎来说也有一定的高度，有一定的深度。那么何为达人呢？可能这个词呢，在当今的社会来说，已经变得非常流行了哈。那么所谓的达人呢，就是应该是偏向于我们的技术上非常熟练，并且呢，在意识上非常有经验的一些高手，甚至是高手中的高手。其实客观讲，在我们的职场当中，真的是需要一些 PPT 方面的综合的达人。因为在我们真正踏入职场当中，你会发现在运用 PPT 的时候，和你平时或者说在你就职之前是完全不一样的。你没有更多的时间去进行思考，你也没有更多的时间去进行技术上的一些雕琢。很多时候要求你在更短的时间快速的去达成一个优秀的作品。出于这个角度，你会发现 PPT 它对于我们职场人物的一个要求，相对来说就会更高了。对于我的研究跟体会来说呢，我觉得一个 PPT 的职场达人应该具备4方面的能力。第一方面，应该具备这种快速响应或者是快速反应的能力。因为在你的职场当中，当你的领导、当你的同事给了你一个 PPT 相关的一个任务的时候，客观讲，可能给你的执行的时间会很短。如果你不能够在迅速的去完成这个相关的作品制作的话，有可能就会导致你的整个行动的失败，甚至是终止。所以说，我觉得呢，从这个角度来讲，我们职场上的 PPT 的一些用户应该学会一些技巧。那么通过一些技巧呢，来优化你的执行，优化你的操作，让你的相关的处理会变得更高效、更快速。那么第二点呢，我觉得我们的用户呢应该具备这种视觉美化的能力。因为众所周知 ，PPT 呢终归是一个承载美感的一个工具。我相信每一个职场的用户，他在进行 PPT 的写作跟设计的时候，都会希望自己的 PPT 呢能够更精彩，更具备一定的美感，让我们的终端用户呢达到一个更优质的一个视觉的一个感受能力。那么出于这个角度呢，我相信呢大家也能体会到，那么我们的 PPT 的职场达人一定要具备一些对于你的作品呢去进行美化和设计的能力。当然，这种美化和设计呢，前提还有一个要求是进行高效的、快速的实现。第三点呢，我想对于我们的职场的 PPT 达人呢，应该具备这种设计和创意的能力。现在这个时代呢，你会发现它是一个创意迸发的时代。可能很多时候呢，你会发现你的成功、你的卓越呢，是在于呢你比别人有更好的创意。而 PPT 这个工具呢，是一个很好的承载你创意的一个工具。因为在我的多年和我们的用户交流和沟通当中，我发现很多成功的用户的这种胜出，多数呢是在于他会更好的去利用他的思维，利用他的思绪，去迸发出一些有创意的一些画面和一些作品，从而呢达到一个更加卓越的一个 PPT 式的一个沟通。所以说，我也希望我们今后的职场 PPT 的用户，你作为一个达人，应该具备或者说应该潜在的去准备一种能力，让我们的作品具备这种创造力或者是这种创意的这种能力。第四点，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一点，往往呢也是我们很多职场用户呢在前期的时候容易忽视的一点，就是我们 PPT 的这个用户应该具备一定的文案思考能力。各位，今后当你踏入职场之后，你会发现你对 PPT 的行使，你对 PPT 的执行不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行为，你更主要的是一个伴随你的工作目标和工作目的的一个工作性、商务性的一个行为。
那么在这个基础之上，你会发现你对于 PPT 的使用、对于 PPT 的思考、对于 PPT 的制作，就应该更具备一些职场文案的要求。所以说，对于我们的职场 PPT 达人来说，应该具备一些关于 PPT 文案思考方面的一些能力。我想呢，这4方面能力呢，应该说是你成为一个 PPT 真正的职场达人必备的4个因素。那么在我们今天的课程当中呢，我也会就于这4个角度吧，和我们大家呢去进行一些探讨，进行一些分享。我想呢，首先呢，我们先来看看第一个希望和我们大家去探讨的一个主题，我们叫做职场的标准篇。我们来谈一谈，作为一个 PPT 的用户来说，如何在职场的 PPT 当中去进行有效的沟通，包括呢，你在进行 PPT 的文案构思的时候呢，有没有一些思维层面的一些策略？那么这个话题呢，我想呢，成为我们这个开场篇，让我们大家从一个主观的意识上来说，来理解什么是职场上的 PPT。其实谈到 PPT 式的沟通呢，你会发现，真正的在我们用户的职场当中，你会体会得到 PPT 的沟通它是具备多方面性的。很多用户呢说，我们习惯从作品分类，我们说有 PPT 的工作汇报，有 PPT 的总结，有 PPT 的市场策划案，包括有 PPT 的可能某一些工作流程的一些表述。这些呢是我们大家往往是习惯从你作品的本身来进行命名和划分的。其实呢，我觉得如果在我们对于 PPT 的作品进行定义的时候，划分的过细的话呢，有可能反而会干扰你对于 PPT 的一个理解。在我多年的对于 PPT 的沟通的研究当中呢，我更习惯呢将 PPT 的沟通呢分成2个类别，一个类别呢是偏向于演示型的 PPT 的作品，另外一个类别呢是偏向于汇报类型的 PPT 作品。这2类作品呢，恰恰呢是在我们的工作行为当中是最常见的，也是最多见的。因为刚才提到了，像我们任何一个职场的用户，你今后都是要跟你的领导去进行工作汇报或者是工作总结的写作的。那么对于这种 PPT 的制作，包括思考来说，是有它的一些切入的一些角度的。那么相对于汇报型的作品呢，我们是属于市场或者是营销或者是做销售的一些同事，你会发现呢，你对于 PPT 的要求呢，可能不仅仅是汇报，很多时候呢，它的重要职责呢是伴随你呢去进行一些对外的商务演示和商务的一些演讲。你的目的和目标呢是把我们的产品或者是我们企业的品牌呢进行一个最优化的一个展示。那么这种情景来说呢，你就更加倾向于是演示型的 PPT 的制作的策略。那么这2种作品，其实你在真正进行操作跟实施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们是有所区别的。那么包括你对于素材的选用，包括你对于命题的一个理解，它们都是有不同的侧重点的。那我想呢，下边呢，我们先在这个角度来说呢，和咱们大家做一个探讨，让你知道到底如何去进行一个演示型的 PPT 的构思和制作，到底如何去进行一个汇报类型的 PPT 的构思和制作。在这里呢，我想呢，我通过2个演示的作品呢，和我们大家去进行一下分享。这个作品呢，是我在微软前期做相关工作时候呢使用过的一个作品。这个作品呢是微软呢在向我们中国家庭呢推荐一个适合中国家庭的多媒体服务器，以便呢我们的中国用户呢可以更好的去享受家庭氛围的多媒体。这个作品呢可能更加倾向于对于产品的一个外化和展示，因为呢很多中国家庭的用户呢对于这个产品本身是不了解的。那么作为我的职责来讲，我就有必要呢通过一些演示，通过一些演讲，让我们的任何一个中国家庭呢去了解这个产品的一些优越感，以便呢我们的用户呢可以对它呢产生了解，产生熟悉，甚至呢是产生兴趣。那我想呢下边呢就于呢我们这个作品呢给咱们大家做一些展示。我们先从一个整体的视觉感受一下哈。这个作品我从上到下呢往下滚动一下，你会发现呢这个作品呢从一个设计的角度和一个构思的视觉构思的角度来说呢，应该具备它的一些特点。那么到底这里具备什么特点呢？我们再回馈一下。我相信呢咱们大家做了一个领略之后，你应该会发现这个作品在进行视觉的构思跟设计的时候，更加注重的是一个画面的体现。因为对于我们一般的 PPT 用户来说，你可能会觉得 PPT 呢这个东西里边应该搁上很多具体的文字呀、具体的数据。那么这个的确是一种 PPT 制作一些常规的方法，但是请注意，这个作品的设计角度是完全不同的。为什么呢？因为作为一个进行商务演示类型的 PPT， 那么很多时候你会发现，你在进行产品推介或者是一个品牌推广的时候，往往你的现实处境是处于你跟你的终端用户是陌生的。那么正是因为这种陌生，你会发现你的终端用户也许对于你的信息还不一定有兴趣。那么当他没有兴趣的时候，他是无法真正的去投入到你的演示和演讲当中的。换言之，他是无法真正的去体会和愿意去花一些精力呢去询问你内容的本身的。所以说在这种场景当中，你会发现大篇幅的文字或者说很具体的数字呢有可能是无效的。那么对于这种作品来说，我们在进行制作的整个的构思和视觉策略当中呢，我们会更加偏向于设计。所以说正像咱们大家所看到的，如果我过几个这个片子的页面，
你会发现几乎每一个页面呢都涵盖了很多设计的元素。而且呢，当我们具体进入到作品之后呢，你还会发现整个的作品呢在进行 PPT 的视觉体现的时候，几乎呢每个页面呢都用到了 PPT 这个工具非常独特的一个能力，就是进行动画的制作。你可以观察到每一个页面呢，设计师都提供了一个动画的表达。那么也就是说，将我们原本静态的画面进行了一个动态的表述之后，那么整个视觉的效果又会有一个提升。就像我刚才所提到的，在我们和终端用户去进行陌生的沟通的时候，在他对于你来说没有兴趣的时候，其实我们最重要的一个视觉沟通的策略就是，我们先要把我们的用户捕捉到我们的演示当中，让他对我们的演示产生兴趣，你才会有机会把你真正对于这个品牌、对于这个产品的一些优越的一些内容，才有机会呢去进行传递。所以说这种作品的特点呢，那么正像我们大家所看到的，它会更加着重于画面和视觉的表现。相对于这个作品呢，我想呢再跟咱们大家分享第二个作品。这个作品呢，我们也是先从一个整体的面貌上呢，我们来帮助咱们大家呢去来熟悉一下。从上到下呢，我相信呢咱们大家呢应该有了一个体会，和刚才微软的作品呢是完全不同的。这个作品呢在进行制作和体现的时候呢，会更加倾向于我们用户呢所习惯的大篇幅的文字，甚至是有很多数据的一个体现。那么这种作品，其实在你真正的未来的职场体现当中，它也是很多见的，甚至可能每一个职场用户你都会遇到，因为呢，你一定会遇到工作汇报和工作总结的写作。那么在这种场景当中，你会发现 PPT 的体现呢，可能会更加倾向于这种视觉的一个策略。这种作品呢，其实呢，相信呢，我们大家很好理解，因为作为我们的业务本身，很多时候你会发现，你沟通的终端对象，他不需要你去进行捕捉，而且呢，你们之间的关系呢，并不陌生。因为往往呢，在我们的工作汇报和总结的沟通当中呢，你的沟通对象呢，可能是你的领导，可能是你的一些同事，或者是你的业务当中一些伙伴。那么对于这个群体来说，他对于业务本身相对来说是很熟悉的，甚至有可能比你还熟悉。那么在这种情景当中，捕捉好像呢就失去了一些意义。那么对于这种作品，我们更加着重的是内容的针对性。也说什么是一个好的工作汇报，什么是一个好的工作总结呢？很多时候你会发现，你应该把你的思考、把你的聚焦定位在你的汇报当中有没有针对性的信息可以满足你的领导，你的汇报当中有没有一些针对性的信息可以满足你的相关的一些同事沟通的一些问题。如果你能达到这种针对性，那么你的工作汇报肯定从构思来说不会是一个很差的一个汇报。但是如果即使你的工作汇报是一个很优质的视觉的感受，里边的内容没有命中你的领导的需求，没有命中于你的工作伙伴的需求，你设计的再好，有可能它也是一个失败的一个作品。所以说我想呢，看完了这两个作品之后呢，也许呢我们大家可能现在对于职场的 PPT 呢，应该有了一个更加直观的一个了解。那么就一个简单的分类来说，我们将 PPT 分成演示型的 PPT 和汇报类型的 PPT。那么在这个当中，我就一些要点呢和我们大家呢做一些小结。刚才在演示中的 PPT 当中，我提到了演示环节当中的 PPT， 你会发现往往你和用户呢是陌生的。那么这种陌生感呢，就势必呢会影响用户对于你的信息的获取的关注感。那么对于我们 PPT 的制作和设计策略来说，我们应该怎么办呢？我们应该解决的一个问题是如何有效地将它们去进行捕捉。只有我们把它捕捉到我们的画面当中，我才能进行一个成功和顺利的一个演示和演讲。所以说，为了达到这种捕捉呢，从你的制作本身来说，我建议大家呢，今后在这种类型的作品当中，应该更加强调的是一些优质的视觉的表达。通过视觉的美感，通过视觉的精彩，把我们的用户呢捕捉到我们的画面当中，以便呢形成一个有效的 PPT 的沟通。相对于演示型的作品，第二类呢是每一个同事都会遇到的，就是汇报型的作品。汇报型的作品你会发现，往往你的演示对象呢对于你来说是相对熟悉的，所以说对于这种关系来说，我们不需要去对它进行捕捉，可能我们更多的是关注到你的汇报当中有没有针对性的内容。你只有聚焦到适合的内容和有效的内容，一个汇报才有可能成功。所以说这种作品呢，可能我更希望呢，咱们大家呢去对于你的内容的需求进行一个更加具体的一个划分。在我们的设计跟制作的表现上来说呢，一般汇报型的作品呢，它有这样几种表现的手段。一个呢是偏向于内容呈现的，就像我们大家做汇报，其实呢是很多时候你是要靠文字去进行描述的，因为文字这种信息呢，它是非常客观的一种记载，所以说很多时候呢，文字呢是避免不了的。除了文字的表现呢，你还会有一些数据的表现。业务当中有很多信息是要靠我们的数据来进行记载的。数据呢是进行你信息的客观性的表述当中非常必要，甚至是唯一的一个手段。所以说工作汇报当中一定是会有数据的。那么第三点呢，也是很多同事会比较关心的，
我们的 PPT 当中如何去体现一些逻辑的表现。因为汇报这种信息相对来说信息比较繁杂，而且他们的组织上来说呢，有可能会显得不够清晰。所以说，一般我们在进行工作汇报的策划和写作的时候，除了内容本身，还特别强调一点，就是你的逻辑表述是否清晰。那么关于这些要点的细节呢，我们可能今天时间有限，如果今后有机会的话呢，我可以呢再跟我们的用户呢去进行每一个要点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分享。